甘一嘴思念的茶，配一片故乡的话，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欢迎收听《故乡生活台语诗》。我有梦，风吹飞上天，我的梦也对天顶的风吹荡来起飞，亲像家贵仔的梦，伫我目中。飞悬飞低，起起落落，一路下下直直，袂输空中天色的皎洁，对白色昏红，飞向无界线的天边。上毋望的所在，这个乐园，我有梦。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第76集，欣赏的是伫咱即届甲海洋台语文学杂志联合举办的台语新诗评选活动，各中各小组得到优选的作品，是咱台南市港民国中的康清芳同学所写的《我有梦》。选入去，咱邀请康清芳同学来跟咱分享伊创作这首诗的缘由甲背景。我想写这首诗，是因为我是一个刚升上国一的新生，身为一棵小幼苗，对国中的一切都还不怎么熟悉，不怎么了解，甚至对于自己的未来，心情也是忐忑不安的。日前，我听到一首歌，它是这么唱的：渺小的我，有大大的梦，这才让我小小的心灵平静下来。风筝飞向天际，我的梦想也正往前方飞去，气球飘起又落下，就如我梦般，路上跌跌又撞撞，风中翱翔的鸟群，洁白的云朵，天际的浩瀚，正是我心之所向。我创作这首诗是想表达我出生上国中的心情，可能这段旅程会有些许的波折，可能会跌倒，可我依然希望抱着我的梦想继续迈进，希望自己能像诗中的那颗气球，往更高更远的未来飞去，到达我那心之所向的地方。也希望和我同龄的朋友们不要害怕，勇敢的在新的阶段闯出自己的一片天。这首诗对我来说就像一个人生重要的里程碑，在写作的途中让我重新认识了自己，并且肯定了自我。我觉得这就是我旅程当中一个最美好的回忆。
风吹飞上天，我的梦也对天顶的风吹长咧起飞，亲像鸡龟仔的梦，伫我梦中飞悬飞低，起起落落，一路下下震震，袂输空中展翅的鸟只，对白色云红飞向无界线的天边上远望的所在。这个乐园，我有梦。上日起，咱继续邀请这届评审委员李钦华老师来为咱做一个讲评。这首诗国中国小，但是毋是囡仔诗，就是讲虽然是囡仔写，但是写了煞真有大人开口啦哈。啊，当然囡仔拢是会有梦，讲我有一个梦安尼。啊，伊用这个风吹的意象来表达啊。这个本地就是讲一个人咧放风吹，结果伊是有真侪风吹啦，真侪鸡龟仔的梦啊，真侪鸡龟仔风吹啦哈。啊，伫梦中安尼飞来飞去，起起落落，佮下下震震，吼，所以煞变成讲，哇，阵容真大，梦想真济，啊，结果就是讲，伊的梦是要完成这个乐园啦，哈，所以伊这这个顶悬这个远望的所在，一直飞去。飞向无界线的天边，就是无限啦，哈，无限的梦想，无限的理想，一直追求，一直追求呢。这足正面呢，足好一首诗。当然，咱会当读着讲，这个囡仔会大人开口，但是咱嘛会当读着这个囡仔梦中迄个理想。飞上天，我的梦也对天顶的风吹长咧起飞，亲像鸡龟仔的梦，伫我梦中飞悬飞低，起起落落，一路下下震震，袂输空中天色的鸟只。对白色云红飞向无界线的天边，上远望的所在。这个乐园，我有梦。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康清芳同学写诗，李钦华老师讲评，专门客电台制作，公司主持。非常感谢你的收听，咱后一届再搁继续空中再会。